把王堆帛书穿越千年的瑰丽惊艳了全世界。1972年，马王堆三座汉墓意外开挖，被认为是20世纪中国乃至世界最重大的考古发现之一，其出土文物所代表的学术价值，填补甚至颠覆了人们对秦汉时期社会形态和人文发展的一些固有认识与猜想。曾参与马王堆汉墓帛书整理研究的清华大学教授李学勤说，发掘墓葬的重大意义体现在通过对它的整理和研究，改变了我们对历史上一个时代或者一个民族一种文化的认识。马王堆汉墓就是这样一种发现。